告白，大求婚，掌声！来，那我们现在就要请哥哥，那个麦克风交给哥哥。真乱的，真乱。虽然没有在一起六年，但是也在一起十个月了啦。但是我只能说我已经准备好了。嫁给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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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以吗？你愿意吗？来，哇，新郎已经来，等一下哦，新郎自己问你愿意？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愿意。新娘另外一半来戴上幸福钻戒，而且这个钻戒会闪闪发亮，非常令人感动，再一次给他一个掌声。